由大火鸟玩具最新公布5GG 系列纳科亚神秘面纱揭开，太阳神财团背后的神秘统治者，以其卓越的商业智慧和创新运营策略著称。他精通战术运用，擅长发挥蜘蛛形态的能力，巧妙地将敌人玩弄于股掌之间，并击溃他们。这浓浓的埃及风以及黑皮造型，是真的爱了。再来细看这个蜘蛛形态，你会发现蜘蛛头部是由人形 M 字开腿变化而成，色实在是太色了，张数未知，发售时间未知，让咱们一起期待一下吧。